来，那不好意思，我们这边往前稍微慢一点，大家看到那个。好，那刚我们讲了很多的关于高龄这两年这边那边的。刚梁老师为各位介绍了高龄运动指导的概论。哦，那现在呢，我们稍微把主题专注一下，focus一下。因为像刚刚梁老师提到一件事情，就是说，我们未来后面5年学生们怎样，会更难教。因为高知识化、高水准化，大家知道的越来越多，问题也会越来越多。退化老化，大家知道什么退化什么老化吗？赢得知道，赢得知道。来，各位怕不怕老？怕。有人说怕，有人怕。来，不怕的原因是什么？长智慧啊，然后身体好就好啦，管它老不老化。对，管它老不老化，身体好就好，对，强壮就好了。怕的人呢？为什么？你怕老化，是因为你不知道老化，各位。你怕老化，是因为你不知道什么叫做老化，为什么会化，怎么避免。所以今天呢，我们稍微分享一下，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些各位应该知道的小常识，可是却从没注意到的东西。老化是正常的，老化是正常的。从以前追求长生不老，到现在只是为了什么？延缓老化。那我们刚看那个芬兰有没有他们的乐龄他们讲有一句话，不知道各位有没有记得？虽然短短的一瞬间，他们追求什么？临走之前的2个星星躺在床上。临走前2个星星躺在床上，基本上都蛮长的可算短的。我现在躺了10几20年还没走。各位一定会心有戚戚焉。当我们走在路上，现在台湾越来越多外劳菲佣在干嘛呢？推着老人家，然后一路上呱呱呱的然后老人家是什么？他的笔管头看着天空，无语问苍天这样子然后3、4个堆在一起，没有对话，旁边都是对话这样。有时候会想象他们在想什么？我会心里想想，如果这样的话，天哪，我是干嘛？对不对？所以各位，我们当然了，我们这边有社服的朋友们、工作人员们可是我们既然能动，就要避免这种话。我们讲我在教武术的时候，我也跟到大家讲，因为其实现在台湾其实很乱。刚刚其实也有一些同学跑来问我说，练咏春拳现在武术很好，因为台湾其实蛮乱的那各位练武术的目的我跟顺便牵回来一下，顺便拉一下关系。练武术的目的不是教你们打死人因为如果你可以的话，你不用练对不对？你的目的是什么？你不要死就好了咏春拳的第一观点是什么？是我不要受伤，但我没有要别人怎么样，因为我不确定。人来犯我不要被受伤害就好了，我只要保护自己就好了可是你怎么知道对方要对你怎么样？所以你要先什么？先了解你的敌人，先了解你担心的事情。知己知彼，百战不殆。好。我们1里通100里撤，退回这个也是一样。你今天既然怕老化，你就更应该知道什么叫老化。那什么是老化呢？首先凡是生物经过岁月流逝，既定老化，老化不是疾病，是一个现象。所以各位敞开心胸迎接它吧。因为时间到就是这样子。只是每个人老化程度不一样对不对？有些人老得快，有些人老得慢，有些人心里老得快。有些人外表老得快，但心里老得慢，怎么样的生活方式会影响我们怎么样的变化？那我们先从最医学里面的理论来讲，老化的自然原因是什么？首先呢，老化的因素是身体细胞的线体产生一个东西，经过岁月产生一个东西，大家都知道叫做自由基，叫自由基，自由基是来自 DNA 的那个突变。基因的突变，它到一定程度之后，它一定会分泌这个东西，它一定会分泌这个东西。那这东西会干嘛？会破坏我们的细胞 DNA， 会让它的长短不均，所以导致我们皮肤氧化等等的问题出现。好，那它产生因素哪些？我们虽然说这个就会产生，那它可能产生因素有哪些？各位可以稍微看一下，这只是列举而已。
这些只是列举而已。对，现在的问题很多，那大家最关注的食安问题，添加物、食安问题，其实各位发现最近的小朋友长得特别快，全世界，小朋友长得特别快。我的外甥他今年才10几啊，14岁而已，已经比我高了，比我高比我壮，很正常，这很正常。那大的快代表什么？会老化，会老化。作息不规律是一定会的。电脑、空调现在就缺一不可，所以各位看你老化的速度越来越快。好，其中呢包含一个自然老化，那个关于嗜酒、咖啡过量那些可以控制就控制啦，这是唯一无法控制的，就是自然老化。其他的我们是尽量这样。对，老化现象有哪些呢？欢迎大家好，我可以不用再一个念，大家一个念出来。来各位，这些东西多多少少，那个我就不用问各位在座的有中几个啦，有中几个啦，多少都会有，来，在座各位我们刚刚提过，各位是有关高龄运动的，乐龄的叫乐龄的也好，或本身的运动习惯的，我们发现这个现象怎么办？Let it go， 一起，是吗？那遇到这怎么办？运动欣然接受，好豁达。来，各位，遇到问题找方法，都是这样找解方。你要从哪个问题下手？这个我就没有限定啦，每个人专长不一样，但是最好做的就是这个嘛，肌肉与骨骼流失嘛。肌力衰退有人，肌力衰退肌力我现在讲，肌力开始讲因为明天我们各位如果那个课程表的话，明天我会讲到关于大脑的东西。那今天我先讲在各位肌肉跟骨骼流失。那这边讲老化问题老化问题呢，包含了生理、心理跟社会。这边很久以前就已经研究了，关于成人教育就研究这个议题。其实紧扣着3个环节不放。来，生理是什么？很简单嘛，膝关节痛、腰酸背痛、走不动。以前可以走个1个小时，现在半个小时快气喘都没有了。以前爬楼梯可以，现在随便爬一下就会跌倒，力量够，还生理问题。来，这3个为什么化学循环图是息息相关的哦？息息相关的哦。如果今天也不舒服，你会不会开心？不会。我感冒超快乐。这么变态吗？有啦，学的时候会啦，也不用上课，可以请假。也觉得那时候完蛋了，感冒死了，哪里痛哪不舒服的，小孩又吵，孙子又闹。这时候孙子早会吵了。孙子们吵，会讲卖点点啦，卖吵啦。心里不开心，然后儿子过来，妈你怎么了？不舒服还问，心里不高兴。你心里不高兴，这样讲别人心里会开心吗？也不开心嘛。不要我问，不问呢？你觉得不问了？我出去外面，别人都奇怪的眼神看着你，你会不会想出门？不会。最后问题不见了。我刚刚你讲过心理问题不见了嘛？最后问题不见了。你不想出门，你在家干嘛？你在家不会，我因为被人家排挤，我被人家看不起，我要奋发向上，每天补你这50下，锻炼自己的身体，我要让自己变得不一样。如果是这样，就强人了。通常怎样？我在家里看大爱，看公式，看民事，看着别人怎么流泪怎么哭，看着你去三宝，对不对？看着你去哪3宝？有很多啦，癌症、车祸、跳海对啊，很多啦。对啊，看着好苦。然后呢，你在家里看电视，你不起来动，所以身体状况越来越差，心理状况也越来越差，社会问题也越来越大。不出门，你不再去跟别人对话了，慢慢的语言能力下降了，沟通能力少了，思考能力慢了，阿兹海默症出现了。好，所以各位像刚刚讲的，记忆力可以提升，对，要看你从哪一个方面下手。这3个你只要从一个方面提升，它可以是恶性循环，也可以是良性的循环。
你只要选择一个方向，你只要愿意提升，可以改变，就可以改变。所以我在这堂课里面，我讲是老化，但各位在座的各位我们热情的老师们、同学们，我们要保持一个观念，要把这个观念推向给所有愿意相信我们来参加我们的课程的同学们、老人家们，就是你可以变强，你可以锻炼。首先呢，在身体方面，第一个老化的问题，我们讲膝关节疼痛是骨头退化，骨头老化。来，各位，其实第一个问题大家都发现一件事情，大家讲骨头流失、骨质疏松症，要是阿钙什么东西的。第一个没力的不是骨头不会没力，骨头只会流失骨质而已，但它不会没力，因为如果它没力就就像重化骨减长一样，然后整个没了，不可能的事情。所以第一个没力的肌肉。所以他们发现一件事情，医学发现一件事情，现在成年人只要过30岁之后，每10年会少3公斤。来计算一下你过去10年的，我这不用大声喊出来，好不好？这不用大声喊出来，然后怎样？你还好吗？各位，如果在30岁以前你的体重你还记得的话，现在你的体重有没有比较重？有。如果比较重，你又少了多少的肌肉群？剩下是什么？脂肪、肥油。来，肌肉是帮助你们支撑身体骨头重量的一个组织哦。那想想看，你少了这些东西，你靠什么撑？赘肉不会帮你撑啊，想太多。对啊，想太多了。你靠什么帮你撑？你靠剩下的肌肉群帮你撑啊。你再不动会怎样？所以为什么老人家先这样，人老习先老，人不灵腰先不灵。来，这是哪里？等一下我会讲。那就是我们刚才讲的核心肌群。但各位，这自然现象，你到过30岁之后，你每10年掉3公斤，正常情况。如果在运动呢，你会掉少一点点，会掉少一点。所以刚刚呢，刚刚我最后都有讲，我们看那个最后心跳率最低运动强度，要多少心跳率以上？这个是你真的有动到，身体真的有锻炼的最低强度。但我们开玩笑一句话，各位我们上课最常讲一句话，就是因为我们在座各位都是年龄很高的，我们都讲6个字，叫不勉强，不放弃。因为你勉强的就哇就完了。但是你如果可以再试，你能够多动1秒钟，你就多那1秒钟的体能。对，肌肉是随着时间在流失的，你要锻炼回来也是随着时间慢慢锻炼，都是一样。好，这个问题叫做肌少症，不是肌少化痰，肌少症，肌肉减少症。它会产生这几个问题：疲累、脆弱、失能这个问题，这是个顺序。首先你会发现我们前面就像讲故事一样，你越走越累，奇怪以前可以，现在不行，为什么？然后呢，可是你却没有去关注它。不行啊，因为老了，一句话带过，慢慢的变脆弱，直到你失能，可能一个跌倒或自然失能，再来呢，你的失能会对家里造成一个生活问题对啊，这是各位不乐见的状况，感觉好像胁迫大家一样，你们了解一下，肌少症它造成什么样的问题？那肌肉老化为大家身体带来影响，就会知道嘛，运动力下降啊。来，各位，肌肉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功能，除了帮助我们运动、支撑我们身体之外，还有一个就是消耗热量。所以刚刚讲，为什么30岁过后，一直到现在体重越来越重，没有变轻的状况？因为肌肉呢，你就算不动，你只要有一定的肌肉量，它会每天固定帮你消耗肌肉，消耗热量。所以很壮的人不用怎么动他都在消耗热量，所以吃的要多，可是当你如果动的少的时候呢，吃的多的时候怎么样？就起来了，就起来了。那最主要的老化问题其实是想法问题。各位一定会常常听到过去的时候，
最近的时候，甚至到未来，你听到这些。有没有看到？有没有看到？好，你们一定会听到这几句话，就连电视台都听到。好了啦，不行了啦。哎，之前有没有讲过？讲过。哎，各位，听讲过的注意一下啦。听人家讲过。啊，这些都还好哦，有些只是开玩笑而已。只是开玩笑而已。通常你跟他讲不会啦，就教那个高龄者嘛，或教邻居、教你同学嘛，然后可以做得到，运动要运动。他讲没时间没体力啦，做不到没办法啦，就再给我一句话给你。对。大绝招啊！有没有大绝招啊？台语高阶火力的摘呀啦。客家话我不知道，因为我不是客家人。可以讲一下吗？客家话？那一位是第一类啦。我买按多，所以你是第一。好，我们就不用再其他语言了啦。来，各位，这包含的心理问题哦。听到这句话代表的是，这是台湾人，大部分高龄者最常讲的一句话哦。这代表什么？代表台湾高龄者的运动观念很差。这句话代表什么意思呢？代表着他对老化束手无策，干脆放任。就前面讲 let it go， 回体，让他去吧，是这样子的，不管你真的没办法吗？你真的没办法啦。那就往前面跟大家讲，没有人可以告诉你不行，不管是几岁的人都是一样，不管是几岁人都这样，没有人可以告诉你不行，只有你自己放弃。对，但小朋友听不懂。慢慢年纪越大了，听得懂的，那你就觉得开始心有余而力不足。来，各位没有这回事，你要不要做而已。核心肌群部位这边，你可以看一下，它有分外核心跟内核心，双核心啊。外核心就是前面我们的腹直肌，后面臀大肌，以及后腰肌。这看不看到？闪一点。那几地方。讲也有嘛，对不对？我大翻一下就好了。大家翻讲义都这样翻。内核心呢，横膈膜、腹横肌、多裂肌，就是我们这个脊椎上面那一层肌肉群。还有骨盆底肌群。好，各位看到这个几个肌肉群，你有什么感觉？来，不管你们有没有看过。那个现在电视上节目的或网络上面教的核心肌群的运动方式，你看到这些动作，在这些位置，你会想到怎么运动？游泳。再讲一个呼吸训练，呼吸锻炼法。呼吸训练。我讲呼吸训练的哦。呼吸训练有很多种哦，方式很多种哦。对，但我们以前各位一定看过金庸小说，看过电视剧、电影也好，你看人家练气、练丹田，要什么？气沉丹田，丹田在哪里？肚脐下，但是来在哪里啊？那热气放在哪里？来，你气沉丹田，自己摸摸看，你会的人你试试看，你用力用在哪地方？是不是这里？好，那之前又流行一种。讲说，如果要你的肠胃要防止便秘的话，可以做一个运动叫什么？是这个也有提肛啊。提肛听过有吗？来提肛在锻炼哪个地方肌肉？这里。对不对？我今天为何而动？我今天动这个动作，我今天做这个运动，对我身体有什么好处？我自己有没有动到这些肌肉群？这叫核心肌群，它对身体的帮助，我讲事半功倍。为什么它可以事半功倍？你把核心肌群想象成它是一个支撑帐篷的柱子，不对，脊椎啦，基本上是支撑帐篷的柱子，中间柱子，那核心肌群就是4根绳子钉在上面，其他地方呢，就其他肌肉群或赘肉啦，护嘛拿着，它只要一个掉了，全部就崩了。相反的，只要那几个地方有力，它撑得很好，你的脊椎就不会晃，它可以稳定你的脊椎。
它的重点在于维持平衡，保持你的重心，支撑我们身体的重量。所以回到前面我前面讲的，我都讲铺陈。为什么老人家越老会越弯？这些地方没力了，哪些地方？就这些地方，就是这些地方没力。啊，所以这就是核心肌群。你支撑身体重量的方式没有了，你撑不住的，你就什么？被第一个人出生下来第一个压力给打趴了。到最后你要面临临终前的最后一个压力，叫什么 ？PCB。对，最初的压力，最重的压力。啊，躺床上不行了嘛，接下来就水中的去啦。对，所以我们的人出生来一直在对抗一种压力，就叫做地心引力。你的对抗肌肉群就是核心肌群。对，所以如何锻炼你的肌肉，要锻炼哪里？在这边讲了，好，肌肉核心肌群的目的就是增加我们身体的肌耐力之外，稳定性。好，所以那个容易闪到腰的，腰这边容易闪到腰干嘛？代表肌肉没力了。好，各位有没有如果到一定年龄没有惯性闪到腰，那要注意了，你要多锻炼，那代表腰没力的症状。一开始是受伤，到后面你会习惯性的避开这个地方，好，不许动，小心一点，不许动。结果久了之后变成老健他没力，却没发觉。来，各位，医生最常跟你讲一句，你受伤会告诉你干嘛？多休息不要动，现在可以不要动吗？我有个大学同学练拳击的，练拳击的，他之前出了一次车祸，很年轻，那个时候才20几岁，20出头而已哦。这时候你那个肌肉还没掉，对不对？他躺在病床上躺了2个礼拜，他是右脚受伤，他发现一件事情，石膏一拆，左脚的细度就不一样，就手术很快啊，2个礼拜啊，年轻人呐，什么筋？都怎么打？没有，他出车祸了，绑石膏啦，那个弄石膏啦，对啊，他就2个礼拜之后起来就出现不一样。我跟你讲的是什么？今天各位，你不是说这个医生叫我休息，就是躺着不动，我一个手腕受伤，你就是躺不动，不行啊，你肌肉还是要活动的肌肉还是要活动，但怎么动？你可以避开受伤的地方嘛，但你的核心还是要动啊，对不对？你看现在动还是要动啊，最好复原身体的方式不是躺着不动，而是缓和运动。好，那这边讲嘛，那肌肉就是包含着爆发力跟肌耐力爆发力就单次的最大力气，像跑步，打拳举重，这边很简单，就是瞬间挥的动作等等这类动作那肌耐力就是你可以持续多久时间这2个是可以交替练习的，你可以去练习设定自己的运动方式。好，那这边要讲肌肉量不足嘛，就容易受伤。好，那训练是没有办法重减的，我现在讲的这些都是观念问题，都是观念问题很多人都会讲，我这边痛那边酸，我去找人按摩，找针灸有问题，我那个血液循环慢，不好血液循环不 OK，阿嬷怎么没反应，然后呢，脚骨头密度不够，那个骨质流失，要吃补品吃药，对吗？越吃就越起肾的，大家都知道。那按摩呢？针灸呢？你锻炼到了按摩师，你付钱给他锻炼身体，他按的越来越有力，肌肉越大块，你被按的好松好舒服。你没锻炼到啊，各位，被按摩不会锻炼肌肉啊，你是放松肌肉而已啊。所以如果你想锻炼你的肌肉呢，去按摩别人，没有开玩笑的。吧，艺人嘛，对不对？那个你有这个能力，当然可以这样做啦。那不要把它弄脏就好。好，这些东西是很多人现在的想法。但是我们要告诉大家，没有一个东西靠自己最实在，就连吃东西也是一样，自己动的最安全。那现在讲，那运动也是一样，自己动的肌肉才真的长大，才真的会锻炼到。别人帮你都没有效，现在运动器材很多，帮你辅助等帮你动那这些东西有效、有限度，
再怎样都没有比自己锻炼好。所以我们要提供各位，不管是任何的运动，你们任何专长、任何运动，要提供正确的运动观念，这是第一点。观念要先有，观念先有，不是说我今天教的一招特别厉害，就是动保证你可以飞上天，对，然后大家去回到家里去，有没有回来就去睡？正确的观念要先讲，我们那个运动就讲嘛，每天要每个礼拜要333嘛，对不对？运动方式嘛，那个维持多少？好，那再来才是方式跟指导，安全指导要嘛，因为我们不要说把别人教受伤了，一曝十寒呐，今天运动超开心，然后下次休息1个礼拜，我受伤不来，下个礼拜再来，我又受伤了，再隔2个礼拜，我越走越长，跟出不来了，所以运动指导很重要。所以在座各位的高龄的教练、种子培训员，你们任务很重要，大家任务都很重要，好，所以我们要让大家多去运动，但提倡正确的运动方式。首先，运动方式训练方法其实不用太难，几个原则，大步走或快步走，童年游戏，各位，这个我在这边讲，大家一定都有感觉，大家小时候玩的游戏，现在小朋友都在玩。没有。大家小时候玩什么游戏？跳格子、跳绳、踢毽子，看到没有？沙包、打躲避球，躲避球真的觉得很好。跳箱就是。跳箱、跳马背，我是末代啊，我末代童年。荡秋千。但后面还有竹竿的，都超厉害的。对啊，对。打弹珠啊。我一直说。可以从女生的口中讲出来，是蛮厉害的。还有玩超厉害的。对，很多。各位，现在的小朋友有没有玩？没有。好，所以现在小朋友玩天兔啊，看着那个爬跟自己爬不一样。好，来，那我回归嘛。以前小时候我们玩过，现在你们还有没有在玩？没有。Why？ 打了。玩不动了吗？其实不会哦。很简单的玩还可以玩起来，但是这些忘记了，没人陪你玩，自己玩，教孙子玩，教儿子玩嘛，对不对？没有这种。好了，这题外话，拉回来，因为时间的关系拉回来。来各位，为什么我把童年放里面？因为重点是运动其实很简单，我们以前童年在玩的游戏，就是帮助我们成长的方式，就是锻炼我们肌肉、锻炼我们骨骼最重要的来源。所以以前奶超都懂变的，对啊，现在呢就撞一些猫了，好，可是还是要注意啊，热身啊，还有用力不能不当，还有不要休息不足啊。各位是不要休息不足，不是要休息充足哦，不一样的哦，不要休息不足哦，不等于休息充足哦，你要休息啊，但不能太多了来各位，那最后呢，我们今天再送一句话，一个观念。大家都讲家有一老，如有一宝，可是现在大部分都是什么？家有一老，你要哪一个？哪一个？是可以选，是可以选。所以今天这堂课呢，上午这个时段呢，到这个地方给大家一个观念，老化是什么？